这没有星之守护者皮肤也有音乐呀、啊。我无拘无束，力量与心情，一切邪魔都要避讳我的存在。这把我带了征服者，欢迎来到。但我觉得征服者应该没有强攻好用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。明天有活动要用你了，我得多玩一玩。让我打上单，我一看这星之守护者上单没有上单英雄，没办法，我只能玩这个了。波尔比让人选了，波尔比已经让人选了，选完都让人选没了，完事过来跟我说：“猴哥，你选一下子吧。”我一看就剩个尼拉了。厄加特不行，要用新的星手皮肤的英雄。流水缠绕着我们，也束缚着恶魔。第二把厄加特，阿卡丽的还没出呢。喂，小皮鞭，弱点换一个，一鞭，两鞭，三鞭。我的故事非常恢复，而且充满快乐。该我了吧？哎，这为啥一 Q 没打着啊？一 Q 还能被躲呢？我操，怎么一 Q 能被躲了？行，这剑姬的英雄确实离谱。三边，一边，叫狼人过来帮我们反盾。乐在其中。啊？什么意思？快点过来，狼人，抓紧时间。一朝极乐，永生欢愉。快乐是我选的，再选一次也是一样。去野区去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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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你干点人事儿吧你呀、啊！你抽去野区瞅一眼不行吗？赶紧惩戒了！没闪吗？人们会让这一刻传唱不休。可以打，可以打，这都可以杀，双杀无敌了。我征服过山峦吧？哇吼！你还不错。
为了这份力量，我早已付出了一切。嗯，我操！等你见到恶魔的时候，提醒他我现在有多强。我这英雄分经验不亏。让他给我瞎放了。欢乐还在继续。这把粗把海妖看看，但我估计这英雄应该不太用海妖，伤害够。我将挑战神话中的强敌，在人们的歌谣里永生。一边，两边，三边，四边，五边，来进攻吧！旋转。微笑的背后是巨大的影子。旗鼓相当的对手，多谢你了。我们已经无敌了。我以尼拉的名号宣布，你的防御塔没了。但愿这些战斗都能有人输赢。瞧不起人呢，这挺值得我认真的警笛。别留余地，虚空的怪物，我渴望旗鼓相当的战斗。拿吧，许望向群星，这我就不要了。这玩意儿自带吸血 ，Q 技能被动吧？哪个被动来着？被动。啊，护甲穿透。流水割喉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以黑暗熄灭黑暗。一边，两边，三边，四边，五边。五边，五边，六边，七边，八边，给你一顿鞭。弱者溺毙于命运之河。
再给我多找些对手吧。技能没给我回多少血呀？而且我玩的时候我放 W 了，咋没放出来呢？是应该先摁吗？哎，是摁错了吗？还是怎么回事？没太整好啊，这不太应该。传奇还没有写完，准备死吧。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Enemy killing spree. 放 R 放不了 W， 应该先放 W 再放 R。 没有对手可以和我相提并论。一般吃东西，可能我确实比你强出太多。你拉呗，你妹儿。巨人也会被我掀翻。没人来，我可上高地了。哎呀，都拦不住我。我小皮鞭。觉得你无敌了是吗？我征服过山峦高手，所以说这麻子有道呢，你没办法，我跑不了了。蛮子没有大，我把蛮子也杀了。伊拉的传说不会在此画上句号。徒劳的发怒吧，恶魔！现在我说了算。化形之水。啊
但也没人管呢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n inhibitor. 赶走恐惧，蔑视一切邪恶。打个蓝 buff 去。哎呀，打我的蓝！我给你一顿小皮鞭，敢打我的蓝？等你见到恶魔的时候，提醒他我现在有多强。Shut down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愿我们都能献身于欢乐。小小 ADC， 漫天飞雨啊！见鬼！这防御塔这都能打到我 ？You have been slain。略微有那么一点小脆，我在这儿呢。这把可以出个饮血试一试，饮血剑要是能加全能吸血，还能给点盾就好了。这饮血剑也不行啊。我来了，这边全杀兄弟们，别杀人了！哎呀，这干啥来了呢？我一个小皮鞭。相当的对手，如水一般流转，就永远不会受伤。A 我啊 ，A 我拉克斯，也束缚着恶。我要不是看你星之守护者，我直接我就干你，你明白不？我他妈给你下！这蛮子确实挺克我啊。来个饮血剑，把收集者换成青雨，我们出个村歌。出夺萃巨猛，出夺萃呀！我的传奇还没有写完。这个呀，打个大龙，这是杀这么多人，怎么才差七个人头呢？
的故事会非常恢宏，而且充满快乐。与古代的怪兽交手，我太激动了，没人可以与我匹敌，那是难决。我很好奇，你和我到底谁更强？你更强，快点下来！打呀打呀打呀！需要三件武器，流水、体力和意志。铁镰刀确实伤害高一点。一朝极乐，永生欢愉。我可以直接上来就啪啪就一下子，没打着，打一下就600。谢谢你，快乐是我选的，再选一个随时机啊！同生欢乐，停下吧！我忍不了了，兄弟。不是，你这也没用啊。我早已付出了一切。快快快快，瞒着，快救救救救！我觉得可以再玩一会儿，我说的话。小心啊！激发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. 来一波1v5。深陷第七境，身满十一。我这饮血剑呢？吸血不够，换个饮血剑。我的过去已经消散，换来了执行正义。把蚂蚱杀了就行，把蚂蚱一杀，我们就无敌了。只要没有这蛮子，其他的都是屁。我他妈给你扁弱者必必与你屈服。没用，我就加速。吃我一鞭。可能我确实比你强出太多。我这有那 W 的技能。
山峦般宏伟的敌人，所以说你还不错。